华视在地新闻继续要来讲疫情的警戒降级，云林市东乡的幼人国小特别举办羽毛球夏令营。虽然讲挂喙安拍球真无方便，也毋过会当出来运动，学生拢真痛。2个多月无运动啊，会使运动，这学生囡仔心情拢轻松，佮兼欢喜。不过因为防疫，运动时还佮挂喙安，因感觉真无方便。 在家里都很闷啊，就是都没办法运动啊，然后刚好来的时候刚好运动一下，就是口罩都会湿湿，然后就会很不舒服这样。这摆羽毛球训练课程，大部分的时间拢是教大家一寡基本的动作，因为学生拢会挂喙安，所以讲老师嘛讲，教的方式会较保守。 我们今天的课程主要是让孩子练习最基本的挥拍动作，考虑戴着口罩来练习哈，不能够太累，不然孩子会呼吸困难。幼人国小全校有71个学生，有40多人来报名羽毛球的训练活动。那除了上个礼拜的活动，这个礼拜的羽球训练营，那么下个礼拜我们还会有我们的国乐的集训。希望在暑假里面，小朋友的学习不间断。 疫情警戒已经降级，学生已经会使出外到学校去运动。虽然讲是一件互人欢喜的代志，不过一直在挂喙安，真无方便。大家拢希望讲疫情会使赶紧消退。